的生活再也不会有惆怅。你明白了这道理，你心情将会更开朗。尊敬的观众朋友大家好，欢迎收看今天的草根菩提。俗语在讲，翁仔某若同心，乌土嘛会变黄金。阮今仔日的主角蔡荣华师兄，也佮郭玉纯师姐，因伫个台北土城卖素食，俗佮好食，人客毋若爱食，佮会常常甲因店的斗相共。遮尔有人情味，因是安怎做的咧？面对柴米油盐的压力，因佮是安怎行过来的？咱就赶紧来看今仔日的故事。在这边吃就很安心啊，对不对？他没有什么很多的加工菜嘛。啊，就是好吃，就是好吃。那边真的好便宜哦。上年的这厨余我们要再接啊。哎，我们做这个刚好其实是素食的，好像有一份的责任嘛。我先去叫蔡林芳。叫伊阿米。伊较早足爱拍球，只要运动的拢足介意。平常时的兴趣，想不想爱讲讲？吃东西。他们相处有时候像朋友，有时候好像刚刚不问。在他的身边，我会跟他讲：“你是好棒，你是最棒的老公。”他是大人，可是，在我的孩子以前，爸爸是小孩子，爸爸也有他的做法，也跟我们一样一样啊。那你在他的面前不要说他小啊。有儿啦。其实现在应该都要上菜了，今天真的是晚了，还好今天比我们这边都是熟客。现在可能是这现在是冬天，也有差啊，客人会晚一点来。啊，以前的话我就会。其性子又来了，会很赶，然后会一边做一边念，一边念师姐，师姐她就会受我影响，她也会情绪不好，那我们就整天就这样情绪不好。她开始不敢讲，怕伤害到她，所以我就会等一下。可是最近我就会跟她讲，我时间做的比你久，我知道应该怎么做。我做不起，我再来叫。我做不起，我再来叫。我若做得起，我就袂来叫。哎，我一条，我一条红萝卜做无去。我这高难度的，你叫我怎？这个哈。无啦，这个爱来。安尼，来，你加几位？下一撮不要紧，哈。这个难度哈是嘟嘟啊好，你才小用着，啊你着扭掉的啊，安尼，有这个就好耍的，嘿，安尼着袂靠得手啊。因为这个萝卜比较细。对啊，你边做较歹看。哦，你这做，插落遐惊哦。嘿，会骨啦。嗯，啊你要学骨。这骨啦，你这骨啦，还是你的红背头碎掉？你都要甲无甲茶，你唔同我甲这个手夹的面汤皮的。你甲错了。你别安尼，要错个电视。你这个都是爱搞安尼啦。是的，是的。你看出节操，刚开始来从事这个会很不习惯，会好会很手忙脚乱啦，因为毕竟餐饮业要做的事情很多，然后我又其实外行啊，就是很繁琐。你看要切菜，也要买菜，然后等等都还要洗，好。还要跑外面，对不对？我们现在去送一个关怀户，他是因为身体不方便，
做人影。那有位我们叶莲师姐，她发心就是早上叫我帮她送个便当给她吃这样子。我一个便当也要帮人家送，其实我那时候，我现在是基于这种心态啊，就是说跟人家结缘，然后给大家大家方便，因为有的可能就是在山上，他来下来吃饭，他可能不方便。那或许因为如果我们没有帮他送，他或者去吃别的地方吃食，因为有的他们不是吃长斋，他们可能会去外面吃素，吃荤的。那我是想说，那就我们帮他送一下那里。就他还是一样可以吃素，是这样子的。师兄，啊，平常送便当吗？很赶。哦，很赶。现在比较好了。怎么说？以前跟现在？现在学校已经学校需要休息，我等他便当我就可以晚一点送。啊，如果平常呢？平常就很赶，平常就我这边都要赶快回去。还有现在还有上面一个点。虽然送便当是师兄上主要的工作，啊，不过若是拄着落雨天，还是便当伤多，师兄都几百多岁，常常跟师姐去冲突。是我看到他们两个在吵架，就他们吵完了以后，我哭了。我说为什么男生可以骂女生这样子骂女生？你自己讲什么？你自己记得吗？你也忘了，对啊，坏话记不起。一个是直肠子，然后一个生闷气不会讲，然后等到他问他说你怎么那么厚脸皮，你惹我生气了，你还跟我笑嘻嘻。他说我什么时候跟你生气了？我不会打他了，但是就是会一直怪他，一直骂他，会这样子。他们嘛就心痛嘞，他们嘛就心痛。我知道啊，我知道啊。他为什么我在这里的时候哈，我请一个帮忙的很好啊，他会安安静静的听我。哦，你下一个步骤做什么做什么，他没办法，他会觉得我很烦。这么简单你要教，这么简单你要教，所以说他不要进来，我们比较不会吵架。你白色有没有用的没有？白色有花椰菜。绿色。我试过啊，哪里用起来？好，好，我就用小白菜。好 ，OK。第一个方法就是不要赌气的时候讲。是要他心情好好的时候，我们来谈谈这件事是怎么发生。可以谈的时间才谈，不然还是会吵起来。可是一定要让他了解说这件事情这样是错的，以后你碰到的话你要怎么办？那因为他吃饭，我有时候我会骂他。为什么？说我吃相不好看了，所以说。他也难得哟。要不要先坐近一点？我还现在拍姐，我一直告诉我自己，一直告诉我的，不要念超过三次，不要念超过三次。哎呀，我都不能当美女了，我也想做一个漂亮的欧巴桑啊，可是好困难呢。那你还有谁的袜子在那边？袜子，我们都是不是一放一那个一桶，然后大概。对啊，可是有时候要坐在电视机桌下，都是桌下有。拜托，那个不是我的，还去弄死谁啦？误会那么深。苏姐十六岁时阵，搬去苏兄家隔壁，苏兄头一届看到伊，就真介意。后来两个人的感情真深，到即马就算讲是伫个搭嘴角。马餐村朋友赶快，就是这样。我没有，他就每天坐在摩托车上面呢、啊。对呀、啊，他就是在我隔壁而已，在住我们家。啊，每天都聊天呢、啊。啊，就是有一次，就是我东西搞丢了，我是不是有飞到他们家啊？找不到啊，就是这样子。其实那时候我是刚好，那就是因缘到了。本来我就是每天就是坐在摩托车上，坐在摩托车上看着一位漂心仪的你从我的面前走过，都不敢开口了。最感动的就是这个这辈子都不会忘记。我那时候十几岁的时候，感冒啊，没有人对你那么好，给感冒药来吃，再来炸你，你吃。我是这
心的。叫干嘛呀？干没骗掉，还是就小眼的。时间又拉回到，那么一下子跳那么远。我会嫁给他是我的决定，不是他决定，是我的决定，我决定了。我就是这么讲而已哦，我就跟你讲了，我想到什么就直接去做，我觉得对的事情，而且我觉得判断都差不多是这样子啊，他是出乎我意料之外的，跟我想象的有点不一样。哎，对。个性方面，我算是可能是最小，家里最小，可能就是姐姐他们、哥哥姐姐他们、兄弟姐妹他哈，他比较疼我，最受宠的啦，所以家里最受宠，所以说比较。责任感方面可能或许比较没那么重，其实哦，这个对他也很伤啊。那时候他怀孕，按我们也是在这边，其实我还没有之前就是还没有来这边的时候，这个我的过程就是工作上还是有这个段，就是我卖珍珠奶茶，那时候刚珍珠奶茶市面上刚开流行，那时候生意很好，就在这个路口，就在路口那边，那时候。生意很好，尤其是中午，学生啊，拿一堆人又过来，那我一个人忙不过来，那是我的，这是我的弱点啊，无名火又起来了，然后会就是那种暴躁期又来了，都把东西放着不做了，摔一摔就回去，然后师姐又来收尾，摔一摔就回去，然后他是大肚子来收尾，买做生意。嫁一个安尼，嫁第二个嘛是安尼啦，所以讲你只要选一个就好了。啊！你紧把这个好运甲歹运给刷掉，那你是求的，你以后要是清净的，你就求清净心，哈、哦、啊，做师兄师姐这样就好了。那我的记忆中就是，我只要坐在摩托车上面，吃的什么都在旁边，啊，连擦屁股的都有，卫生纸都有了，什么都不用带，水也不用带，他什么都带得动了，我都一直想他的好的。不管他做了什么事，不管他怎么样啊，喜欢啊，什么原因啊，安装我弄，就是往好的一个方。我只跟他吵过一次。有一次哈、啊，跟师姐吵得很凶，我甚至把我们的结婚照都打破。他已经受不了那种经济压力跟不舒服，他还跟我讲说，我们一起去死好不好？好啊，我就把小孩子通通洗澡好了，反正这么多东西，反正要死了嘛。我们就把电视啊什么先把它摔一摔啊，哈，什么东西都不要了嘛，啊，剩下两个给他摔，摔好他就整理好，好，那到明天早上起来他就不见了，到晚上也不见了，我就叫他三个孩子就跪在那个地藏王菩萨那边讲，啊，说哈爸爸心情不好哈，希望他早上不要胡思乱想。看到生气离开厝的苏兄平安回来。苏姐总算是较放心啊！为着这个家庭甲三个囡仔，因翁阿婆决定要改变过去吵吵闹闹的生活。啊，不过拄开始要安尼做的时阵，并无简单。较早讲因苏姐啦，邀请伊讲做苏姐啦，啊伊讲伊无食饱性命，食家己的饭做别人工课啦。伊讲伊袂好无聊啦。他没反对啊，不要叫他做就好了。好像放弃，我那个刚开始之前我就好棒啊，你怎么样？反正我就对他特别好，就对了。哎，我有信心呢，他还说我笨，没关系，我也很有信心哦。我就想说，我要怎么办呢？我要怎么说服他呢？他怎么想？我说谁怎么样？真的蛮好啊，是这样，就辛苦呀。我老公把人就辛苦呀，喏吼，啊，师兄哥都爱上班呐，爱辛苦啦。啊，别安喏，喏，然后连一大堆，啊，你对我好，你都做搞汽车哦，啊，无用，啊，从你身上倒发干净。哎，好，赚到了。您做比我久的啦，您咧做的时候我蛮倒霉，对啊，您真咧做的时候我蛮倒霉。不嫌死啦，应该要说是，应该要说是很
你的发心就是讲是永恒的，不嫌迟的。毕竟他，我知道一直走不认识他，但是现在这几年认识他，其实他，他真的是很快就认识了，真的。以前是别的师兄的，别位师兄换新人来，别的师兄已经不在，是往生的，他现在换蔡师兄来在。其实那件事情我也感受是有一点自责的，其实那一天说要是我去做的话，可能他就没有，或许就不会有这种事情发生。但是那时候是七月还是几月，那时候天气很冷啊，其实这他平常身体还是很健嘛，很健康啊，看不出有什么问题。而且有一次他也是要他打电话给我说，他要如果我太累的话，他就帮我载，帮我收了。啊，结果那一天就是回去到了环保站，他是做完了收完了，回环保站收完站就昏倒了，送到双和医院，结果就往生了。啊，那你几年啊？今天你姐哦，啊，师姐其他过来。爱惜物命啊，因为其实每样东西，这个都回去都可以再利用的啊。那没，以前我们都把它当垃圾丢掉。有当时会忝啊，有当时嘛是会忝啊，我实在啊不，就是习惯的了。哇，搁要饮茶啊！感恩感恩。你坐，你坐。哦，我拄仔饮奶茶。不行。我一个再一杯。再一杯。一定要再一杯，无？哎，再一杯。我一直在想啊，瓷器，我会进来瓷器，因为环保这个区块，所以我认，不管我的能力啦，或者我的以后有什么。我不敢说能做到什么程度了，但是我其实至少环保这个区块是我应该要守住的，我是不会放弃的。哪里学的呀？我这个人是不会记的，可是马上问的啊，看到东西就都做，就这样。正常干。伊这唔是要迄条，你甲加下伊条，爱搁吃，要搁吃一空哦。你袂，你甲加破一空，伊只爱搁吃一空，袂用的啦。这做起来袂解来啦。小蛋姐，我问一下。哎 ，Hello。你做起来袂解，我看到。我要紧啊，哈？要加空吗？不要紧啊，因为这破空不要紧啊，嘿啊。他那个加，做那个加来啊，加不紧啊，嘿啊，加不紧啊，做。这做加来破空啊。就是做到不能做了，就这样子，难得啦，难得有这个机会，就是夫妻哈，同一个志向，在一个同一个工作了，做的都没有其他，没有压力。很帅，很可爱。没有。啊，我想不到出来就很精进。啊，我拢嘛跟伊讲，伊这么出来哦，迄油啊拢是爸爸，一冲就冲到太空了，哎呀，往就冲哎。姐哦，师姐，我这两天，我就不赶他了啦。其实我今天也睡晚了啦。我们应该是，我大概都是六点就到了啦。今天睡过头了啦。对，现在都是以前这几年都是我先到了。现在就是他也因为他身体的关系啦。像现在我现在就不赶他了，因为他不要让他紧张。现在都
应该是这样子的。为着要让高血压的师姐会当加睏半点钟，苏兄主动负责再去准备工课。唔难安尼，苏兄嘛用心改变家己，不但改掉十几年食薰的坏习惯，嘛尽量控制家己的脾气。改变真的是，我也不想，要怎么讲？脾气啦，还有现在吃草，以前吃肉，所以。我说他是超人啊，最近身体的那个他有尽量叫他不要做，叫他我会催他说卖走啊卖走啊去休困。现在就上次检查就是血压会不稳定啊，要控制血压，像早上有些起来手会麻，双手会麻。有啊，我嘛给你洗啊，我怎给你洗碗呢？啊，你这碗拢我的，嘿，我拢我一个人吃的，吃的衫嘛拢我穿的。你爱教恁家伙囝迄落啊，天天爱教因啊。讲你讲到重点啊，只是因为我爱吃无，只是袂晓吃。你来，我来教你。我喜欢嘛。因为其实都会啦，其实都基本的，因为老婆在不舒服了，你大概不会抓也要到。我跟你讲哈，你抓我的时候都是这样随便的，我就是随便有抓就好了。那不是，都没有办法抓到里面。乱讲，那是随便，刮这边，啊这边，然后这边，刮，没有办法抓进去。对，就刮这样子抓。那个是要摸。这样抓，其实我蛮讲实在的，师姐我是蛮依赖她的。如果她哈，师姐要是她真的跟我气到说真的下定决心了啊，让我后悔。那时候，但是还好没有走到这步田地。龙华师兄上感恩的，就是师姐对厝内付出。即马伊上希望师姐会当顾好身体，健康平安，就是上大幸福啊！草根菩提真感恩大家今仔日收看，我们下次见。受到师姐对我的包容啊，还有对家庭的付出，值得用感恩这两个字。因为我感受到他对我的爱吧，还有对家庭的爱。其实幸福的话，其实就是清安自在，清安自在，只能真清安自在就能幸福，就是幸福。希望不要太多，对。所以我们在说法嘛，希望希望。我们现在是算是最幸福的，就是珍惜这个幸福就好。不管以后会不会再吵架了，会不会还发生什么事情，就要记住，我们曾经也是很快乐的过了，也是自己选择。